大家好，我是管院的吴老师，这是我们最后的一个工作坊，是关于面试。那在这个简短的工作坊里呢，我就会讲一下，就是不同的为什么要有面试，面试的目的，还有面试的种类，怎么样准备面试，最后呢就是一些支持和资源，我们这个团队可以提供给我们学生的。这个呢是一个，就是比较像个笑话似的哈，就是这个面试官呢要面试这个人，这个人呢他申请的工作估计是在什么家具工厂呀来做这种就是组装家具的这么一个工作，所以第一件事让他做的就是，你要想坐的话呢，坐下的话你就先把这个椅子搭起来。刚才那个画面呢就是给你一个简单的一个意识，就是说呢，在面试官呢，他希望他就是面试官在面试你的时候，他需要看到的是什么？他希望你能够有这个技能来做这个工作，他希望你有这个知识来做这个工作。其实并不是说主要的专业知识，而是说你对这个行业的知识和这个职位的知识。最后呢，他希望你呢能够乐于去做这个工作。所以呢，因为是这样，如果我们乐于去做什么事呢，我们就会比较投入，而且也会比较能够努力的，在工作中的比较努力，这样你就会成长快一些。现在就想一下面试的种类。传统的面试呢，就是大家呢到雇主的单位啊，或者是说雇主选择一个地点，也许是一个会议中心啊，然后去组织这个面试。但是呢，这个呢现在只是一个非常后期的，可能你会见到雇主做这样的面试。一般前期的面试都是，比如说电话面试，网上的面试，或者是说你自己录一下你自己的这种回答这些面试的问题，然后把这个链接再发回给这个雇主。面试中常见的一个问题，还有就是说很可能是第一个问题，就是让你自我介绍。那我们都要介绍什么呢？你要介绍的就是跟这个工作有相关的，这方面的一些内容，不要把所有就是说你了解你自己的这方面的这个内容全部讲出来，因为很多的内容呢，你觉得对你来说呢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市场的一个宣传工具，但是对于面试官来说呢，如果跟他这个职业和他这个公司没有关系，那他就觉得这个真的是没有太多的重要性。所以呢，你就要首先呢就想一下你的简历。其实这个自我介绍呢，就是把你的简历简单的说一下，这样就更加注重于就是说你在写简历的时候呢，一定要写相关的内容，然后呢措辞呢也要相对来说比较适合就是做自我介绍这些措辞。所以你要讲一下你的姓名啊，你在哪个大学上学呀，学的什么专业呀，还有描述一下你的这个哪在专业里的那些强项，然后而且这些强项呢是要跟这个职业呢有关系的。另外呢，还要讲一下，就是说你的一些能力啊，就是说让用人单位可以看到你可以，以后呢可以做这个职位，而且呢，而还会做得很好。最后再加个结束语，他这个用事一定要用事实说话，不是主观的一个自我评价，所以而且呢也不要太夸张，是不是？因为这样的话呢，人家也会看出来，如果你很夸张的话。就是在面试的时候，你经常会遇到这三个问题，几乎是每个面试你都会遇到这三个问题。一个是为什么你喜欢要去这个公司，还有一个就是你为什么要做这个职位，比如说市场营销职位啊，比如说这种财务分析人员这个职位啊。然后最后一个呢，就是说你还要回答一个问题，就是说你为什么觉得你是合适的人选。所以呢，在为什么你想做这个，想为这个工作，参加这个公司呢？那你就要看一下它这种官网啊，还有其他的一些网页，然后看一下，就是说这个公司有什么特点。第二个呢，就是说关于这个职业呢，你一定要了解这个职业，然后可能通过一些跟已经在这个职场上工作的，在这个职业做事的人呢聊一下，或者是看他，现在这种就是说 social media 很。已经很怎么说呢？发展得很快。你可以在 social media 查一下这些工作，然后看一下人家怎么讲他自己的这种工作。
最后呢，就是说关于你自己，就是那这个就是结合于你对这个工作的了解状况来，然后想一下你怎么样和这个职位匹配，然后怎么样，非常对这个工作非常的感兴趣，讲一下你这方面的兴趣和爱好。那就提一下呢，不同的面试问题种类。这个 competency based question 呢，主要是看一下用你以前的这些经历啊，来体现你的这个技能发展。他经常会说，哦，跟我讲一下你以前曾经有一次，当你要跟人家就是说解决一些问题啊，尤其是遇到了一些比较难缠的这些顾客。如果你在咖啡厅里工作过呢，那你可能会就有这方面的就是说经历，或者他会问你啊，给我一个例子，你以前的一个例子，然后你就是可以说明你有很强的团队能力。那你如果在社团里头当个就是组织工作者，帮助这个，比如说你的喜欢跳舞吧，你的这个中学里面那个舞蹈小组，你可能帮这个小组一起彩排呀，一起参加一些比赛呀，然后跟你这个组员呢互相交流啊，这可能就是一个比较好的例子。再有一类的问题呢，是你的优势问题。这个优势呢是天生的，所以呢你就不用太准备。他可能会问你的问题就是说，哦，你的朋友一般怎么样形容你呢？还有就是说，跟我聊聊你最喜欢的体育运动，最喜欢从事的或者是最喜欢看体育运动。所以这些呢就是专门就是考验你的优势，你就。它是不需要你去准备的。再有呢，就是这个 value based question，就是你看重的，在生活中，在工作中，你最看重的是什么？这个问题呢，就很会让雇主看到你的这个动机，就是申请这个工作的动机，愿意在这个行业里面发展的动机。那你面试的时候，如果这个用人单位让你讲一下你以前的经历怎么样？这个经历呢，能够帮助你培养一些软技能呢。我们建议你用这个框架，它就是说讲一下这个是怎么样一个情况，然后是什么样的一个 task，然后你是怎么样做的，最后呢再讲一下这个你做完之后的这个效果，或者是说你的一些感想。那就再讲一下这个优势的问题，就是，这些问题呢，一般他会问你，就是说你最喜欢做什么呀？然后他主要是看你自身的一个天生的一个优势，所以你不用太刻意的去准备这些问题。他一般问你的都是很快，希望你马上就回答，真的不用想的这样子。而且呢，那个面试官在就是问这方面的优势方面的问题，他主要是看你的，不光是说你怎么说的，还有就是说你的这个激情，还有你的这个就是肢体语言，这方面都可以体现出你对你的那实际的这种自然优势是什么。那在面试最后的那个问题呢，一般都是用人单位会问你有什么问题要问他们，所以呢，可以问的问题一般都是说，如果那个职位描述不是很清楚，或者你想了解更多的一些关于这个职位的情况，可以问一下。另外呢，如果这个公司呢会有一些就是说今后这种发展策略方面的事呢，你在网上看到，你可以再问一问这方面的具体情况。那个问题不可以问的，一般就是说福利啊、什么待遇啊这些方面，还有就是说一些已经你在网上可以看到的这些答案，你就不要再问。现在呢，我就总结一下，就是我们在这边的对学生提供职业辅导呢，是基于这个一个框架，就是我们希望学生呢能够开始呢自我增长、自我的意识，同时呢也了解这就是工作方面的一些机会，然后能够帮助他们呢有一个职业规划、职业导向，然后我们再帮助同学怎么样做这个过渡，怎么样申请工作，怎么样就是说拿到一份工作，然后又可以呢很好的做一个过渡，这个呢就是我们职业辅导工作的主要的一个目的。好，那谢谢大家聆听这个四个简短的工作坊。我很希望能够在兰卡斯特大学遇见你们，然后希望你们有很好的未来。再见。